阿姨，这梨怎么卖？这个、哦，这是什么？哎，那有三斤。对，三斤，这边呢？小的呢？4块5块的，还没四。它这个不是新鲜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去年的，这还没开花呢。对，这去年的梨。啊，哦嗨，您不说他还不给你打开看。怎么看它新不新鲜？你就看它这里不就知道了吗？只要这里是不是黑色，就证明什么呢？是进过大冰库的。然后呢，拿出来可能对，挑那种别没断的，没断的细长的，就是一般不要挑哪种呢？这种带筋的不要，这种带筋的它吃有渣。为什么呀？对。你知道为什么水果你要转一圈看吗？看到了，刚看到了。你转一圈，你确定没问题就行了。嗯，这都是去年的板栗，去年冬天的。现在都是进冷库了，要没在冷库里的话，跟一热好好换。来一点吧，多少钱一斤啊？这个？4块。嗯，这个要怎么吃啊？那个回去拿刀，拿个缝以后。蒸的啊，就水煮吃就行了。多少钱？38。35吧。35。就给38，没问题。36，他可以的。啊、哦，这是个老实人，老实人。你咋分辨他是老实人？批发价卖了啊。有些很微妙的表情嘛。你好比说刚才我问他那个板栗，他说嗯卖5块4块给你吧，一个是这个犹豫，第二个呢就是他很诚恳的告诉你这去年的板栗，所以他这个地方他没有骗我们，他说的很实在的。小西别吵了，待会儿咱们赶紧过去。等一下，给我10秒，喝上一杯小金罐蛋白粉就过去。小白，我们回来喽。一般怎么进来呢？走这边。看看我的走地黄。你昨天种的？对。怎么蔫了呀？感觉有点小蔫呢。被人踩了一下，感觉。有人踩了我一脚。哎呀，我心好痛。小白，哎呦，小白没有给你买礼物啊，小白。花拿花房嘛，对，花拿去花房。啊，太香了，迷糊一下来。男人的味道。这种味道，哎。嗯，有点腥。OK。